欣荣有特别提到，就是说大家也关心说，那他最早是怎么发现自己有状况？他就说，就是有一次呢，带小女儿这个感冒去看医生，那因为医生要准备听他嘛，那大家也知道小朋友有时候会害怕，顺从性不佳，那他就说好，那妈妈示范给你看，也就是医生要来听小朋友的心脏，然后小朋友会害怕会哭闹，这个时候刘真就说啊，你不要怕，不要怕，妈妈给你看，这个很安全，没问题。结果这一听就听出问题了，医生就觉得说，怎么怪怪的，就觉得他的那个心音是不太正常，就有提醒他，当下有提醒他。那据说啦，就是也因为这样子，所以他们其实在这次住院开刀之前，也多问了几家医院。其实每一个人的诊断都告诉他是同一个答案，你必须要开刀。对，其实这个心脏的检查是属于理学检查的一部分。当我们听心杂音，当然是如果是属于像这么专业这个主动脉瓣膜的问题的狭窄度，通常心杂音当然是心脏专科听得最详细的。通常我们听有4个部分。有所谓的主动脉区，它有分6个层级啦。最大声的时候，你听诊器稍微离开都还听得到。那么我们先来听听看，正常心脏听到的是什么声音？嘣嘣嘣，像它这个频率是很健康稳健的。对。好，那我们也让大家听听看，所谓的心杂音又是什么声音？感觉大象在奔跑它这个就是血要打出去有一点困难，所以它很快的产生一个高，一定要记得再进一步去做了几个事情。当然，你从你的胸部 X 光片呢，如果要到比较严重的病人会看到心脏扩大，或是看到深主动脉的地方扩大。心电图也会很容易看到你的心室是肥大，如果已经有症状了。超音波是最后一个最简单而且非侵入性的检查，你可以看到你心脏到底几个瓣膜。或是10道的超音波可以看得更清楚，有没有血栓。那运动心电图其实用的目的是知道说你真的会跑的，真的会喘，适不适合做开刀，还是要做微创，还是要做介入治疗。OK， 所以基本上请医师听一下，如果真的有一些不太对劲的地方，就要赶快去做检查。对，我们先告诉大家，保护心脏，其实真的从日常生活当中，从饮食当中就要来做。那么当然有先天性心脏病的人，要找方法来治疗，不要等到很严重了。那么这是我们最不希望看到的状况。2.0从2007年到现在10多年，那么一直在电视上陪伴大家，现在可以更靠近你。会传讯息给你，而且呢，包括帮你找诊所。孩子生病了，或者长辈有一些状况，或者你自己不舒服，按一下就可以开始找。附近有什么耳鼻喉科、皮肤科，还有防疫期间非常重要，帮你找口罩，这些都是非常简单的方式。大家加入之后就可以使用了。健康2.0，希望大家都健健康康，下次见喽。